哎呦，赶紧开空调！等会儿，你一上来就开空调，你不要命了啊？夏天啊，车子经过暴晒之后，车上的饰板、塑料会释放出大量的甲醛，不能一上车就开空调。不是这么大的太阳，不开空调你要热死我呀！我告诉你一招，让你在车里面凉快的像穿棉袄。首先，咱们将副驾车窗给它完全打开，接着把主驾车门来回开关8次。这是在利用拉风箱的原理，让车内外的温度快速保持一致。打开 AC， 把风量调到最大，打开外循环，接着把所有的窗户都给它打开。1分钟过后啊，把风量调到适中，打开内循环，接着把所有的窗户都升上去。你再试试看。哎，这空调都有点动手了，但是车里是凉快的，但我累死了呀！别急，我再告诉你一个方法，1秒搞定。你买一个这样的遮阳挡，把它放上去，轻轻松松就能把车内的温度降低个15到20度，而且还放紫外线。用完之后啊，你就随手这么一收就可以了，别等到开车的时候头晕头痛，车里内饰啊都老化开裂了，那就来不及了。哦吼，别说话，听。你听见什么了？你刚刚是不是听见这个雨刮器啊，在工作的时候有滋啦滋啦的异响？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或者是汽美店，他们会让你更换雨刮臂，甚至整个总成，少说得收你700-800，没必要。其实啊，你过来看，我们呢只需要摁住上面的这个小黑点啊，给它往上，这样轻轻的一拔，旧的雨刮胶条呢就可以取下来了。此时重点来了，咱们慢慢的把这个雨刮杆呢放在风挡玻璃上，接着拿出来一个小卡片测试一下啊。看这边是贴合完整的，测试一下这边。哎，你看到没有？这里没有和风挡玻璃完美的贴合，甚至啊还有点变形，这就是你雨刮杆有异响的原因啊。处理起来呢也特别简单，我们只要随便拿一个小棍儿给它这样插进去，别一别就行。OK， 现在啊也处理完了，雨刮片呢也已经装完了，接下来我就上车试一下，看看这个雨刮片还响不响。咱们先看看它到底还响不响。哎，真不响了，但是我每次刮的时候都有这种拖影，怎么办呀？来，我再搞你一招。哦，其实就是你这个雨刮胶条老化了，你都不用去花那大几百块钱去 4S 店换什么所谓的原厂雨刮，你只要从网上花20-30块钱买一副五谷的静音雨刮，是专车专用定制的这种啊，给它这样按照这个卡扣往下轻轻的一按，安装回去就 OK 了，玻璃就会被刮得干干净净。那我去哪儿买呀？在我视频左下方就有，只要备注车型年份就可以啦。哦吼，你以为汽车的油箱盖只是用来加油的吗？不，你错了。其实啊，它还有5大隐藏功能。今天花1分钟时间全告诉你。第一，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拧开这个加油盖，不知道该放在哪儿。如果直接这样放的话，会刮花车漆，上面也有汽油的话，还会腐蚀漆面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别着急啊，你过来看。这里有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它其实是油箱盖的支架，我们只需要把加油盖往上这么轻轻的一插就 OK 了。第二，在开车的时候呢，仪表盘上突然有一个故障灯亮起了，这个时候啊，别着急跑到修理厂，你过来看。咱们呢打开这个油箱盖，检查一下加油盖是不是加油的时候师傅没给拧紧，看见没有？这个就没有拧紧，人家上面也写了，如果没有拧紧的话，可能会导致故障灯亮起，我们只需要把它这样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仪表盘上的故障灯就会自动熄灭。第三，不知道自己车该加多少号汽油，打开油箱盖，你看这里人家都写了，按照这个加准没错。第四，打开油箱盖，你看见没？这里有个小孔，它其实是油箱排水孔，我们一定要去定期的拿个小棍儿这样疏通清理它。如果这个小孔堵住的话，水一旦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就会开着半路抛锚。最后啊，咱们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油箱盖怎么都打不开了。你看，这个时候啊，千万不要着急啊。来，我们呢打开后备箱，呀，在油箱盖的这一侧呢，这里有一个小窗口，看到没有？咱只要把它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然后一拉，小窗口就可以打开了。打开之后啊，里面有一个棕色的拉绳，看到没？就是那个，用手这样轻轻的一拉 ，OK， 你再去那边看看，怎么样？油箱盖也打开了吧？哦吼，快来看，看到这个黄色灯没有？如果它亮了，
赶紧停车先保命。这个故障灯啊叫发动机故障灯，如果你去修理厂维修啊，少说得收你3000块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方法，不花1分钱就可以解决它，特别实用，赶紧点收藏。很多人说啊，他们更换过火花塞、点火线圈，清洗过节气门，甚至啊还清洗了全车油路，钱是花了不少，但是问题啊没得到解决。其实啊是他们忽略了车上一个最重要的零件。来，你看，就是这个氧传感器。咱们顺着氧传感器的这根线啊往上捋，拔掉插头，拿一把扳手把这个氧传感器啊给它拧松，接下来把它取出来，好，然后清洗它。咱们去厨房啊找上这么一瓶洁厕灵，把它倒进杯子里，把氧传感器泡进去，给它浸泡5分钟。接下来咱把氧传感器拿出来，拿一张纸擦一擦。哇，看见没？这么多积碳。现在啊，氧传感器已经清洗好了，咱们给它安装回去。插回插头。好，现在我就上车打火，看看故障灯会不会熄灭啊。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故障灯能够顺利熄灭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，希望不要被打脸。踩刹车，挂 P 档，打火，灭，看见没？故障灯已经熄灭了，问题已经彻底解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切知识，把它抹掉就行了，不需要更换。天天说动力不足，油耗高，点关注收藏起来。我告诉你原因，它叫曲轴位置传感器，安装在飞轮壳上。咱们把它左右的摇晃2下，然后再慢慢的把它给取出来。你看这个曲轴位置传感器上吸附了这么多铁线，吸附的这些铁线会影响喷油量的精准计算，所以导致你的车子动力不足、启动延迟、油耗高、提速慢等等问题。像这种情况根本不需要更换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还有什么不懂的问题？点关注，评论区里有大神。开到报废也开不坏的6款车，这6款车呢，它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啊，就是皮实、耐用、好开、省油。最关键的是啊，它的价格还相当的便宜，非常省钱。哎，你买车啊，别光听那些人跟你们说买什么领克123加呀，什么比亚迪唐啊，什么混动啊，什么电动啊。我告诉你，3年可以让你赔个裤衩都没有。你要是能剩个裤衩，我把我的肾都摘给你。你别听那些人天天跟你们吹，你就问一下他开过几辆车，你问问他懂几个车。我修了10年车，很多人在评论区啊问我说我不懂车啊，你们懂个毛线。老百姓买车啊要的是啥，你知道吗？要的是皮实、耐用、好开、省油省钱，这就是老百姓的需求。买车啊，你们别瞎买，知道吧？我今天呢给大家推荐这6款车呢，都是老百姓值得买的车。那家伙又省油又好开，还省心。您开个10-20年，开到报废，这些车你也开不坏。第一款呢就是大众的朗逸啊，这款车呢在中国一直都是咱们燃油车的销量冠军。皮实、耐用、可靠，稳定性呢也特别的好。你买它那个6AT 的版本啊，又便宜又省油又好开，对不对？那么这款车的自动挡低配的新车呢，也才8万多块钱，你全部办完，一共下来也就9万块钱。如果说你想买2手车的话，还能再便宜个几万块钱。但这个车啊，非常值得咱们普通老百姓信任的去购买，没问题。第2款呢，就是丰田的卡罗拉，全球销量冠军。在全球销量的范围内呢，他们卖了5-6千万辆了，人家都不懂车，就你们懂，非说人家卡罗拉不好。卡罗拉这款车省油、皮实、耐用、好开，新车标配8个安全气囊，悬挂也很扎实。我身边呢就有人开过这个车，08年到现在开了40万公里，发动机1颗螺丝都没动过。你说它不好吗？啊，它不好，它能这么保值吗？它为什么卖这么好？你想想，2手车为什么一车难求？为什么？所以啊，我给大家推荐的都是好开、好用、省钱、省心，咱们老百姓需要的车。第3款啊，就是日产的轩逸啊。日产轩逸这款车呢，你要是买的话，你就买那个老款的。买2手车的话，别买那个新车啊。新车 CVT 变速箱呢，没有老款的好，不值得购买。那么你如果买2手车的话，你就买它那个4AT 的那一款，1.6排量的，这款车非常的耐用。日产的江山基本上都是靠轩逸这款老经典把它给打出来的，你就随便跑个40万公里绝对没问题。
就它那个发动机压根儿都不带大修的，那个变速箱 CVT 的超级稳定，二手车也不贵，2万多、3万多就可以买得到。第4款呢就是本田的飞度，这款车呢它别的啥毛病都没有，就是隔音啊稍微差了点，但是呢它皮实耐用好开，而且还超级省油，提速呢也是非常的快，号称平民小轿跑 GK5。你买这款车啊，你开它个3、5年，我跟你说压根儿不会赔，非常的保值，而且啊在二手车市场呢也是一车难求的状态，你就去找吧，车况又好又便宜，你压根儿找不着。第5款呢，丰田的威驰。这款车呢跟本田的飞度啊，它俩几乎是一样的，但是呢，这个威驰啊，它的优点是隔音好，调教非常的舒适，但是呢，它的提速啊比飞度呢稍微慢一点。这款车的油耗呢跟本田的飞度啊几乎是一样的，都是5个多一点，用的是 CVT 的变速箱。这款车啊真的是非常的皮实、耐用、好开、省心省油，而且保值率还特别的高。新车7万多，二手车的话年限近一点的也就4、5万块钱吧。可以说这款车呢，你买了之后啊，你开个1、20年几乎不用去修车的，你只要别去撞、别去怼，你就随便开，你是开不坏的。那么第6款呢，就是大众的桑塔纳，对吧？有一句广告语是这么说的：开上桑塔纳，走遍天下都不怕，对不对？它的销量呢也是非常高的，当时呢是18、19万的，到现在呢也就6万多块钱，还可以买一个自动挡的。可以说这款车呢，你开上去啊，开它个20万公里也开不坏。大众的口碑啊，基本上都是这款车给它打下来的，对不对？那么这款车呢，非常的皮实耐用，而且口碑还相当的好。原来出租车呢，大部分啊都是用的这款车，对吧？口碑爆棚，质量非常的稳定。还有一款啊，兄弟们，就是大众的菠萝，对不对？那么跟大众的桑塔纳3大件是一样的，都是211的发动机，配的是一个爱信的6AT 变速箱。像这个车呢，我跟你们说啊，你就闭着眼睛随便买就完事儿了，对吧？都没事儿，都好开，都耐用。哎，如果你是有钱人，那这个视频呢，您就直接划走。如果您跟我们一样是普通老百姓，那么您就听听我的建议，至少你买不了吃亏，买不到上当。哦吼！为什么美国家庭啊可以自己动手保养汽车，而我们每年要在上面花费大几千块钱？有人说啊，老美动手能力强，我第一个表示不服。论动手能力，我们比他强100倍。今天啊，我准备自己动手保养车子，注意学，以后修车再也不会被坑了。来，第一，拆开这个鞋震箱，就可以清洗节气门。第2，拧开这个像小水壶一样的小盖子，就可以添加防冻液。第3，拆掉这几颗螺丝，就可以更换空气滤芯。第4，掀开这个像喷泉一样的蓝色小盖子，就可以添加玻璃水。特别要注意一点啊，玻璃水我建议大家每1到2周就去检查一下，如果长时间不添加的话，会导致你前挡风玻璃磨损严重，甚至会烧坏喷壶电机。我手上的这个去油膜的玻璃水啊，能让你的玻璃变得更加干净透亮。视频左下方就有，现在买更划算。第5，拆掉这2颗螺丝，就可以更换电瓶。拧开这个像6角螺母一样的小盖子啊，就可以添加刹车油。拆掉这几颗螺丝啊，就可以更换火花塞。怎么样？你学会了吗？保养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来，你过来看，很多人都以为这个油箱盖啊就是用来加油的，其实啊它有5大隐藏功能。今天我花1分钟的时间全告诉你。第一，咱们去加油的时候呢，拧开这个油箱盖啊，不知道放在哪儿。如果直接这样放的话，会刮花油漆；如果上面有汽油的话，还会腐蚀漆面。那该怎么办呢？很简单啊，你过来看，看到上面有个小孔没有？它其实是油箱盖的支架，咱把油箱盖直接往上一插，哎，就 OK 啦。第2，咱们在开车的时候呢，仪表盘上的故障灯突然亮起了，这时候千万别着急去修理厂，我们只需要打开油箱盖，检查一下油箱盖是不是加油的时候师傅忘记给你拧紧了。你看这个就是，人家上面也写了，如果没拧紧的话，故障灯会亮起。咱们呢只需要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这样仪表盘上的故障灯就会自动熄灭。第3，在油箱盖这里面呢有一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咱们呢一定要去定期的疏通清理它。如果这个小孔堵住的话，水很可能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啊就会开着开着半路抛锚。第4，到了加油站之后呢，不知道自己的车加什么油好，来你过来看，它这里啊已经告诉你了，按照这个加准没错。最后啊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这个油箱盖打不开了，千万别慌。来，咱们打开后备箱，在油箱盖的这一侧呢有一个小窗口，看见没有？咱把它往旁边一拧一拉，哎，这就打开了。这里面呢有一个棕色的拉绳，看见没？只要轻轻的一拉，你再去看看，油箱盖啊就能打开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很多人都以为这个油箱盖啊就是用来加油的，
其实啊，它有5大隐藏功能。今天我花1分钟的时间全告诉你。第一，咱们去加油的时候呢，拧开这个油箱盖啊，不知道放在哪儿。如果直接这样放的话，会刮花油漆；如果上面有汽油的话，还会腐蚀漆面。那该怎么办呢？很简单啊，你过来看，看到上面有个小孔没有？它其实是油箱盖的支架，咱把油箱盖直接往上一插，哎，就 OK 啦。第二，咱们在开车的时候呢，仪表盘上的故障灯突然亮起了，这时候千万别着急去修理厂，我们只需要打开油箱盖，检查一下油箱盖是不是加油的时候师傅忘记给你拧紧了。你看这个就是，人家上面也写了，如果没拧紧的话，故障灯会亮起。咱们呢只需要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这样仪表盘上的故障灯就会自动熄灭。第三，在油箱盖这里面呢有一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咱们呢一定要去定期的疏通清理它。如果这个小孔堵住的话，水很可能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啊就会开着开着半路抛锚。第四，到了加油站之后呢，不知道自己的车加什么油好，来，你过来看，它这里啊已经告诉你了，按照这个加准没错。最后啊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这个油箱盖打不开了，千万别慌。来，咱们打开后备箱，在油箱盖的这一侧呢有一个小窗口，看见没有？咱把它往旁边一拧一拉，哎，这就打开了。这里面呢有一个棕色的拉绳，看见没？只要轻轻的一拉，你再去看看，油箱盖啊就能打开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习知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这个玻璃升降器开关坏了，如果你去 4S 店，你猜他们敢收你多少钱？明明很便宜，也很好换，但是去了店里啊，动不动就要收我们几大百，甚至上千，这不是拿我们当冤大头吗？就比如说啊，这个后视镜镜片被撞碎了，对吧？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换整个后视镜的总成，少说得有7、8百。你过来看，我们用手啊，顺着这个缝隙呢，轻轻的这样一抠，你看啊，这个后视镜镜片啊就可以取下来了。接着啊，你去网上花10几块钱买一个新的镜片，咱们再给它安装回去。安装方法呢也特别的简单，你过来看，我们将这里对准后视镜的底座，这样轻轻的一按，听见嘎巴一声响，这就装好了。再比如说，你一开空调，车里就特别臭，空调制冷效果还不好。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做空调系统的杀菌消毒，少说得收你7、8百，没必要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咱们打开副驾驶的手套箱，这上面呢有个小舌头，看见没？往上这样轻轻的一按，这个手套箱就可以掉下来了。掉下来之后呢，里面有一个小盖板，这上面有个小舌头，看见没？你这样轻轻的一按，就可以取下这个小盖板。取下来之后呢，里面啊有一个空调滤芯儿。车子臭的原因啊，就是因为它。还有啊，这个雨刮片刮不干净玻璃了，你不要花1、2百去 4S 店换什么专用雨刮片，没必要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咱们抬起雨刮臂，上面呢有个小方块，看见没？我们按住它，往上轻轻的一拔，就可以拆掉旧的雨刮片。接着啊，你去网上花个10几块钱买一副新的，咱们呢再给它安装回去。你过来看，将这里呢顺着卡槽往下轻轻的一按，这样啊就安装好了，玻璃啊就会被刮得干干净净。还有啊，车子用久之后呢，你看这个缝隙特别大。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做钣金校尉，有的还会让你喷漆，少说得花4、5百，没必要。我们打开机舱盖，在机舱盖的背面呢有2个黑色的橡胶墩儿，咱们顺时针啊给它拧紧了，这个也拧一下。好，现在我们关上看看效果，看缝隙是不是一下就变小了？还有啊，你来开车的时候啊，发现这个车门打不开了，千万不要着急叫拖车啊，你拖一下，少说得收你7、8百。其实就这个车钥匙没电了，我们啊顺着这个缝隙这样轻轻的一抠，这个盖子呢就可以取下来。看里面啊有个纽扣电池，也把这个给取下来啊。然后去超市或便利店花2块钱买一个相同型号的电池，再给它安装回去，这后盖也给它装回去，车门就可以打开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我就想问一下，为什么把车停在路边还要再收取费用呢？加油的时候不是已经把养路费算在油价里面了吗？为什么已经交了养路费的车停在路边还要再收取费用呢？这不是关键啊，最关键的是，并不是什么路政公司，而是某某科技有限公司来收费。哎，我就想问一下，凭什么人民的资源你们拿去赚钱，而且收费还这么高？来，你过来看啊，看到这个黄色灯了没？它叫发动机故障灯。如果它要是亮了，你去修理厂，你猜他们敢坑你多少钱？
像这种情况啊，如果你去修理厂，他们会让你更换机油、更换火花塞，甚至清洗全车的油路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方法，不花1分钱就可以解决它。我们在发动机舱里面啊找到蓄电池，加号是正极，这减号呢是负极。拿一个扳手啊，把负极这侧给拆下来。好，拆下来以后呢，我们等待10秒钟啊，再给它安装回去啊。现在时间也差不多了，给它装回去。接下来把负极这侧给它打紧啊，一定要给它打紧了。好，负极这侧已经打紧了，接下来我们就上车启动，看看故障灯会不会熄灭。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故障灯能够熄灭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，希望不要被打脸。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，我们踩刹车，挂 P 档，3、2、1，打火，灭！哇，真的灭了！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训练汽车知识。看到这个小拨片了吗？把它给拨下来，这样晚上开车的时候啊，后方灯光就再也不会刺眼了。看到这个板了吗？这里啊也有个小机关，把它这样一撅，就能遮挡侧面的阳光。看到这个安全带了吗？这里啊也有个小机关，你这样一捏就能调整安全带的高低。还有你看方向盘下面是不是有个小扳手？对，就是那个，你给它扳下去，这样就能根据你的身高来调节方向盘的高低。还有啊，要是这个档位怎么都挂不动，你揪开防尘罩，这里面呢那个黄色的啊也是一个小机关，你拿一把钥匙啊对准了，往下这样轻轻的一插，你不用踩刹车了，这个档位啊可以随便挂。这话如果我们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啊？其实车上有一个隐藏的逃生机关，你看，按住这个小按钮就可以扳倒后排座椅。然后呢，咱们爬进后备箱，手机给我来。其实，在后备箱的门板上呢，有一个小机关，看，就是它。我们抠开这个小盖子，里面呢有一个白色小拨片，看见没？往上轻轻的一拨，就可以打开后备箱，应急逃生啦。怎么样啊？是不是特别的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别说话，听。你听见什么了？是不是听见这个雨刮器啊，在工作的时候滋啦滋啦的响？如果你去修理厂啊，他们会让你更换雨刮片、雨刮臂，甚至整个总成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方法，不花1分钱就能把这个问题给解决。首先啊，把这个雨刮片给它拆下来，方法呢也特别的简单。来，你看啊，我们抬起雨刮臂，这里有一个黑色小方块，看见没？摁住它，往上轻轻的一拔，就可以取下来。此时啊，重点来了，我们慢慢的把雨刮臂呢放到风挡玻璃上，你会发现啊，它没有和风挡玻璃完美的结合，甚至啊还有点变形。这一侧呢贴合的就明显没有问题，而这一侧呢，你看就翘起来了，这就是雨刮器刮不干净玻璃有异响的原因。其实处理啊也特别的简单，我们只要拿一个螺丝刀子，给它这样插进去，别一别。就可以啦。现在啊，雨刮片也装完了，雨刮臂呢也处理完了，我就上车试一试，看看它还响不响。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不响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。现在咱们就试试它还响不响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异响一下就消失了？特别简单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我靠！如果不想让你的爱车变成水泡车的话，车上这几个排水孔一定要定期清理。第一，车门排水孔，一般呢在这个车门的下面，看见没？如果不及时清理的话，里面的积水排不出来，就会烧坏玻璃升降器、喇叭等电子元件。第二，天窗排水孔，如果水一旦进入到内饰啊，就会发霉发臭。第三，油箱盖排水孔，如果不及时疏通清理的话啊，水一旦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就会开着开着半路抛锚。第四，后备箱排水孔啊，一般都在这个备胎工具的下面，咱们拿这个轮胎扳手往下一捅，水就会顺着从这流下去。最后，前机舱排水孔，它呢也是空调的进风口，你看就在这儿，如果不及时清理的话，空调吹出来的风啊特别的臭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训练汽车知识，看好了啊。看到没有？新车买回来之后啊，这几个功能一定要记得设置，不然啊你就亏大了。尤其是最后一条，关键时刻能保命。第一，给车子通电。我们在这个车门上啊找到锁车键，长按5秒钟。当听到滴的一声响，车门自动落锁功能呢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啊，只要我们的车速超过20公里每小时，车门呢就会自动落锁。第二，把后视镜开关对准 R， 再刮入倒档，把后视镜调整到刚好能看到后轮轮胎的位置。
以后啊，只要你一挂入倒档，后视镜就会自动下翻，防止轮胎刮蹭。第三，搬动玻璃升降开关5秒钟，这样啊，一键升窗和防夹手功能呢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升降车窗呢，只需要用手啊按一下就行，而且啊，当它检测到有障碍物的时候，还会自动下降，防止夹手。最后这个功能啊，经常一个人开车的女孩子啊，一定要注意了。来，你看，咱们同时摁一下锁车键和解锁键啊，保持5秒钟不松。这样呢，只开启左前门的功能啊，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只要咱们摁一下解锁键，就只有左前门呢是能够打开的，其他3个车门啊是打不开的。你看，这样啊就再也不用担心坏人从后门爬进车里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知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有经验的老司机把这个机油盖一拧开，就能知道这台车出了什么毛病。我修了这么多年的车，今天我花1分钟时间把我的经验都告诉你。第一，打着火之后，你拧开机油盖。如果吸力特别大，一般是你的废气阀坏了。废气阀坏了，一般你的车子还有点烧机油，你把废气阀一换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拧开机油盖，观察一下机油盖的背面是否有大量黑色的油泥，如果有的话，说明你这台车之前加过假机油。如果买二手车，一定要第一时间检查这里，否则的话，买回去发动机分分钟就要大修。第三，如果你的车子动力不足，油耗还高，你拧开机油盖，闻一下。如果有很浓的汽油味，说明你的车子啊高压油泵坏了，换一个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四，机油盖背面啊有乳白色的液体，说明你的机油进水了，一般是机油散热器坏了，换一个就 OK 了。第五，打着火之后，你拧开机油盖，如果感觉压力特别大，一直往外喷机油，说明你的车啊气缸磨损严重，拉缸了。如果买二手车，这种车打死也不要买。第六，打着火之后一直有吹口哨的声音，你拧开机油盖，声音又立马消失了。一般是曲轴强制通阀坏了，换一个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七，不知道自己的车加什么样的机油好，别听那些修理工瞎忽悠，他们只会给你推荐利润最高的。你拧开机油盖，在这个机油盖的背面有最适合你车的机油标号，按照这个买准没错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怕你记不住，给你列了个表，点赞收藏，防止以后修车被坑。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知识。打方向，跑。有经验的老司机把手这样往方向盘一放，就能知道这台车有什么毛病。我修了这么多年的车，今天花1分钟时间把我的经验都告诉你。第一，打着火之后，这个方向盘特别抖，震得手都发麻。记住了，不是你的发动机坏了，是你发动机上面的机脚胶坏了，你花80块钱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行驶过程中一踩刹车踏板，方向盘像筛糠一样抖动，松开踏板，抖动消失。你只需要把2个前轮的刹车盘花100块钱打磨一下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三，你在开车的时候呢，这个方向盘总是歪在一边，你看就像这样，不用着急花几百块钱做什么4轮定位啊，你只需要把左边的轮胎换到右边去，把右边的轮胎换到左边来，不花1分钱，问题就能立马解决。第四，打方向的时候感觉方向盘啊忽轻忽重，不用着急花几千块钱换什么方向机，你只要花60块钱把方向盘下面这个万向节给它换掉就 OK 啦。第五，你打方向的时候啊，听见嘎吱嘎吱的响声，不是别的毛病啊，你只需要花10几块钱把减震器上这个平面轴承给它换掉就 OK 啦。第六，你跑高速的时候方向盘特别抖，速度越快抖动越大，不用着急修底盘，你只要花15块钱给2个前轮做个动平衡，问题可以直接解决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知识。来，你来听，听到了吧？今天我来告诉大家，通过异响来判断发动机故障。发动机敲缸异响，发动机皮带异响，机油泵异响，3通4尾阀异响，活塞销断裂异响，平衡轴异响，电子节温器异响，发动机轴瓦异响，发动机气门异响。怎么样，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知识。别说话，看拖车绳你要这么系啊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其实正确系法特别的简单，我们呢把拖车绳啊给对折，穿过拖车钩，这长的一侧呢是主绳，短的一侧啊是副绳，从上面这个绳圈掏出主绳，把副绳呢绕主绳一周，对折一下，然后穿过上面这个绳圈啊。此时咱们收紧主绳，这个方法叫做气死牛，因为10头牛都拽不开它。那想要解开它呢，也是特别的简单，我们只需要握住这根副绳，轻轻的一拽
就可以解开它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训练切知识，快来看！看到这个黄色灯没有？如果它亮了，赶紧停车先保命。这个故障灯啊叫发动机故障灯，如果你去修理厂维修啊，少说得收你3000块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方法，不花1分钱就可以解决它，特别实用，赶紧点收藏。很多人说啊，他们更换过火花塞、点火线圈，清洗过节气门，甚至啊还清洗了全车油路，钱是花了不少，但是问题啊没得到解决。其实啊是他们忽略了车上一个最重要的零件。来，你看，就是这个氧传感器。咱们顺着氧传感器的这根线啊往上捋，拔掉插头，拿一把扳手把这个氧传感器啊给它拧松，接下来把它取出来，好，然后清洗它。咱们去厨房啊找上这么一瓶洁厕灵，把它倒进杯子里，把氧传感器泡进去，给它浸泡5分钟。接下来咱把氧传感器拿出来，拿一张纸擦一擦。哇，看见没？这么多积碳。现在啊，氧传感器已经清洗好了，咱们给它安装回去。插回插头。好，现在我就上车打火，看看故障灯会不会熄灭啊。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故障灯能够顺利熄灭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，希望不要被打脸。踩刹车，挂 P 档，打火，灭，看见没？故障灯已经熄灭了，问题已经彻底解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训练切知识。